今天很高兴来到台中梧栖的连月增工地，看到安东集团所销售的棒浦车在同一个工地施工，倍感荣幸。PM 棒浦车已在台湾成功销售20台，建案遍布全省，目前棒送数量已达100万立方米以上。安东所代理的欧美日优良的机械产品，一直是台湾工程界的幕后推手。我们拥有完善的售后服务，让客户安心使用，让客户为台湾建设打拼。